我讲，这是一个2800个，不会少你的，但是也不能都给你的啊。不少称，你放心，随便你称啊。20块。多给裤子，给他裤衩子都没有了，多给。对，多给也不行，少给也不行。你说做人难不难？好了，拿过来。不给。漂亮。你不买都没事，不买都没事的。没有就行了。5块钱。他口袋还有就有不了。那个老头，我给他逮跑了，他拿心里明白，可以，尝尝，你不能拿，对不？你不能拿，你随便尝都没事，拿了的性质都不一样了，那就叫偷了。对。没事。不能带啊！我们咋不吃过？可以啊！你吃2个都没事，你吃3个、吃10个都没事，你坐在这儿吃饱都没事，对不？你坐在吃饱都没事。那叫你品尝的。对你拿，好宣传好吃的。拿了就不行了。来10块，再来10块。10块。好的，他已经拿好了。还有香。天气真好，凉。好吃，抓紧时间，最后一箱，10块钱2斤。来4斤。过2个。来4斤。好的。10斤啊？啊？20块钱10斤的。好，啊。灭火，你给吃点灭火器。可让我吃。你先尝，就这一箱了。好吃。10块啊，10块。4斤，他来4斤就称完了啊。我靠，我卖磨刀器不行，我就卖红枣行；我卖红枣不行，我就卖不锈钢行；我卖擦玻璃器也不行，我擦玻璃器我就2块9，我还包运费。这不行，那不行，对不？干啥不行，吃饭第1名，对不？我卖磨刀器我不行吗？我卖红枣，我卖红枣我不行，我卖不锈钢，我卖不锈钢我再不行，我批发擦窗器2块9一个，我再包运费，谁说？有2块9的不拿，还给你包运费，非要拿那3块2的，我都不像脑子有屎。对不对？那省几十块钱回家割点肉，买点排骨。
我说的有没有？踏双器2块9，对不？另外运费我来出，不让你们给出1分运费。3，对不？一件货省几十，对不？你回家买点排骨，买点肉，回家炖炖它嘎嘎不香吗？钱这么难赚。没有了，没有了，快点！踏双器大号的多少钱？我等会儿给你问一下。厂家多少钱？我这里多少钱？另外我拿1件，我给你出1件运费，知道不？运费我来给你承担，我就贴钱。男人一个吐嘛一个钉，知道不？我就贴钱干。不要问我为什么。多少钱？另外我给你补助1件运费，对不？男人对不？省几十块钱，他省几十块钱，他说实话。请你们买包华子，对不？交个朋友，日久见人心，对不？不要光听一面之词，是好是坏，不？人设做得好不如做得好，做这么好的人设干嘛？但是跟我交朋友没有毛病，知道不？吃饭第1名。这不是赶集啊，这在如皋长江镇一个农贸市场啊，一个长江镇赶集啊。不过卖不完的可以退的，能卖不完的退，你让他退，有多少老铁拿磨刀？不卖了。挂哪了？挂哪了？啊，挂哪了？没有了。挂哪了？你要我再给你搬一箱。那就不卖了，他不要都不卖了。他包退，有多少老铁从人家手里拿磨刀器，怎么不跟人家退？不是包退的吗？新款磨刀器，拿那个老式的锉刀，说什么新款磨刀器，拿回去卖都卖不掉，怎么不退？买个2000的，去拿吧，我去拿。给你再拿1件。没有。啊，还送你1点的。卖完了啊，老铁们，我这个1车货全部搞完了，再来1车啊，再来1车没卖不完了，到点了。小杨现在卖老式磨刀器，没有老式新式的，这2个产品都是老款，是吧？都是以前的产品，只不过说这2年互联网发达，片片小白。只能说互联网发达，有很多人他不知道那些东西，像刚入行地摊的，对不？他没接触过那东西，知道不？所以呢，对不？互联网成就了一批人，知道不？咱做人做事有啥说啥，对不？有。再给他套个袋子。那个没有重量的，没有重量，你以为那个有重量啊？那个没有重量的。
哎呀，你们相信，人在做天在看，对不？什么样的人，老天自有。